好了，我们再看一下模块的其他电路。模块的其他电路呢都没有啥了。这一块电路呢，它在实际当中呢是没有用，以后作为扩展用的这一块。你再看一下还有没有其他电路。这一块呢是通信电路，我一会儿呢再给大家讲。这块通信电路呢，这个电路图呢它还给画错了，电路图呢画错了。其他的就没有啥好讲的了吧？你像这一块呢，是你连接那个什么用的？连接你那个检修仪器，或者说下载程序用的。这个呢是我们的供电，你看，给我们有我们的外板呢，向它供了一个正15伏，还有一个5伏的电，然后呢，这就是接地。这地方都很简单。它的不用的呢，不用的引脚呢都接地了。你看这个是我们的5伏供电，你看其他的都是不是都很简单了吧？这是我们的一个指示灯，是吧？这是我们模块的故障输出，你看模块的故障输出到这儿呢。这个呢是我们的晶阵，这是我们的复位。你看它的复位呢还是蛮简单的，是吧？就直接接5伏就可以复位了，是吧？其他的就没有啥好讲的了，剩下的都是一些供电。这个呢是一个过前压保护，你看也是通过这个电阻呢进行分压，然后呢给我们单片机进行检测。这和我们这个交流变频的基本上呢是一样的，所以说呢就不给大家在这里啰嗦了。好了，我们这个模块基本上呢模块电路图呢基本上呢给大家讲完了。下面呢，我再给大家讲一下这个外板。我们再看一下这个外板的原理图。其实外板呢还是蛮简单的，唯一不一样的呢，就是它这个风机驱动这一块和我们那个交流变频的不太一样。那个交流变频的风机驱动呢是用的继电器，它的直流变频的呢，它设计了2路，它的板子呢设计了2个，可以直接驱动这个交流的风机，也可以直接驱动这个直流的风机。我们打开个外板给大家看一下啊。这是我们外板的电路图，我把它扭方向。它稍微等啊，我用这个画图软件呢把它打开。稍微等，我把它这个扭方向，这样看着太累了，是吧？先看一下我们这个温度检测这一块。这温度检测这一块呢，和我们的定数的和我们的这个交流变频的呢，没啥区别，都是一样的。你看5伏的电，这个地方呢接的是一个温控开关，也就是说那个压缩机呢不过热的时候呢，这地方呢是导通的，过热的时候呢它就断开了。这个地方呢接了这应该念个什么式？这应该接的是哪个传感器？我们顺着看一下啊。环温，这个地方呢接的是环温，写的呢这地方是环温，这个地方呢接的是盘温，是吧？你看这个地方接的是盘温，是吧？这个地方呢就不用给大家过多的解释了吧，大家都能看懂，是吧？最后呢接的是排气，是吧？通过这个热敏电阻，然后呢给这个电阻呢进行分压、滤波、限流，最后呢到达我们的 CPU， 这没有啥好讲的。你看这一块是我们的外机通讯，我们的外机通讯呢，你看跟我们这个交流变频呢是一样的，看到吗？是一样的。这地方接了个30伏的稳压二极管，地方接了个二极管，都是一样的。唯一不同的呢，它这地方呢加了一个3极管，作为把整个驱动能力呢进行提高。就多了这么一个3极管，是吧？你看这是它的发送，这是它的接收，是吧？发送接收。
这边呢也没啥好讲的，你看是吧？这边呢是一个复位，它专门用了这么一个复位芯片。这个呢在我们定数机呢给大家讲了，这个是晶振，这些呢都是它调模式用的，这些我们用不着，他们在工厂测试的时候呢用的。这个呢是我们熟悉的这个一方 PROM 是吧？你看这些不用的呢，它这些不用的呢，它都接了相应的电阻或电容，怕它呢进行保护。它其实呢设计的这个功能呢还是蛮复杂的，有很多保护呢它没用，呢它得有一个固定电压，所以说呢这地方呢都接了这么一些固定的一些电压什么的。这个是一方，大家对这一块呢都很熟悉了吧？我就没必要给大家讲了嘛。你看这一块呢多了一个电子膨胀阀，其实电子膨胀阀的工作原理呢和我们这个电子膨胀阀的工作原理呢和我们这个步进电机它的工作原理呢都是一样的，大家可以参考一下步进电机。你看这一块呢这一块呢你可以接这个交流的风机，你看通过这个继电器来控制它的高低数，这个呢和我们这个交流变频的呢是一样的，在这儿呢不给大家讲了。我们重点看一下，看这一块，这一块呢就是接着我们的直流风机了，这一个插头接着我们的直流风机。因为我们这个直流风机呢内部呢它做了一块电脑板，我们只需要呢给它供一个，你看正的310的电，然后呢这个接地再给它供一个15伏的电。看这个第2号引脚呢比较重要，通过第2号引脚呢来控制它的风速，是咋控制的呢？你看我们这个 CPU 呢，看到这个 CPU 了吗？输出1赫兹的这个 PWM 波，就是这种波，看了吗？控制这个3极管的闭合和导通。你看假如说我们这个波呢它的占空比，如果说你要是低电平持续的时间长的话呢，高电平持续的时间就短。你看这个3极管是不是导通的时间就长了？导通的时间就长了的话呢，这点的电压是不是就高，是吧？这点的电压越高，风速呢转得越快。这点电压呢输出多少伏呢？是输出，我看看啊，它官方手册上给的是0.0伏到7.5伏，也就是说0伏的时候呢，我们这个风机转的是最慢的时候，7.5伏的时候呢，这个风机转的是最快的。如果说我们的风机不能调速的话呢，你重点检修这一块，是吧？这个地方呢是我们这个风机啊，它有一个负反馈。我们这个风机呢转一圈呢，它会反馈回12个脉冲，它转一圈呢，这个地方呢它会导通截止12回，我们这个单面机呢就可以检测它的转速。大家说，如果说你要碰上一个空调，不知道风机不转，就是假如说它接这个直流风机的话呢，这个直流风机不转的情况下，你怎么检修呢？你把这个3极管断开，或者说把这个电阻呢断开，然后呢给这个风机加上310的电，然后这个接地这个接15伏，然后呢你引出一个5伏的电来，那5伏电大家会引吗？从7805引过来一个5伏电就行了，看它风机转不转。如果说你把这个控制电压给了它之后呢，我们这个风机呢还不转，就说明我们的风机坏了，你需要换风机就行了。如果说它转的话呢，就证明我们这地方呢没有控制电压。我们重点呢测这一块大家都会测了吧？很简单的一块电路，是吧？我们再看一下它的这个开关电源，它的开关电源呢那就更简单了，倍简单，连外边的模式管都省了，比我们讲的那个交流变频的这个空调啊，它的开关电源啊简单多了，你看是吧？就那么一个简单的一个电源芯片就行了。刚一开始工作的时候呢，它里面呢集成了那么一个模式管，它是这个模式管呢是不工作的，是截止的。截止的时候呢，上边是正，下边是负，是吧？它呢不好意思呢，刚才给大家讲错了。它截止的时候呢，应该是下边是正，上边是负。你看它这个点啊，
这个点呢是一样的，也就是说这两个点呢，它是一样的电压。如果说你上这个点是负，它这个点也是负，上面是正，它就给我们这个电容这地方有个点是连到一块的，它就给我们的电容充电。当我们这个电充到多少伏的时候呢，它就开始工作了。我们看一下，应该是大于9伏吧，我想的，在几伏到几伏之间可以工作呢。我们可以上别的。上百度啊去找一些资料，你看这都有一些开关电源的检修资料，大家可以看一下。充到多少伏的时候呢，它开始工作。我看一下，充到17点，也就18伏左右吧，它就开始工作了。但这个电压呢，不能很高，也不能很低。跑哪去了？这点的电压呢，也就是说这个。B 怎么没有了？大家一等，我得旋转一下啊。也就是说，这点的电压呢，你也不能很高了，也不能很低了。你要低于9伏，它不工作；你大于42伏呢，它就会报国家保护。为啥会大于42伏呢？就是因为我们后边的稳压电路呢出现了问题。你看它的稳压电路呢也是蛮简单的。你看取的这一点，如果说要是电压比较高的话呢，它导通就强，这点的电压呢就高。这样的话呢，我们 CPU 我们这个电源芯片呢知道输出的电压高了，让它电压呢输出的低一点。也就是说呢，控制我们的模式管它这个。你看模式管不是这个 PWM 信号嘛，让它呢占空比呢稍微改变一些，这样的话呢输出电压又低。假如说低于我们规定的值呢，这点的电压就变低了，就让它高一点。这一块呢是稳压电路，它的检修方法呢也是比较简单的，大家结合着我们这个交流变频的呢，给大家看就行了。这个比较简单，一般的坏呢就是坏这个模式管。不是这个模式管了，这个电源芯片，这个电源芯片呢，也比较便宜，大家可以买几个倍的，好不好？这是我们整个的这个外机的这个原理图。你看这外机的原理图还是蛮简单的吧？跟我们这个交流变频的呢，基本上呢是相似的，就是多了这一块的直流风机驱动这一块，是吧？这个交流的高中低呢，跟我们这个以前讲的交流变频呢，它是一样的。下面呢，我们重点讲一下它这个通讯。我们这个直流变频呢，它外机呢有2块板，这个呢是外板，还有一个刚才我们讲的那个模块，它是通过哪地方进行通讯的呢？我给大家看一下啊。我看这地方，通过这个引线呢，接到了我们这个模块的哪个位置呢？我给大家看一下啊，转一下。就是模块的这一块，你看，那个叉子呢，和这个叉子是相连的，接到模块的这一块，通过这里呢进行通讯。它这个通讯呢，这个原理图呢画错了，我们呢就不看这个原理图了，我大家找出一幅正确的原理图来。它这个原理图呢画的有问题，大家找一幅正确的原理图啊。这海信这本书上呢错误呢还是蛮多的，也不知道他是故意的还是怎么整的。我看一下啊，外边这个才是正确的。我给大家转换一下啊，把这个方向调一调。这个呢，这个原理图呢，它是正确的。它采用的呢是一种什么通信方式呢？是一种3线的通信方式，也就是说呢，那种 SPI 的这个通信方式。它的通信方式的工作原理呢是个咋样的呢？
我在这儿呢简单的给大家讲一下吧，别给大家讲的太复杂了，讲的太复杂了呢，大家可能呢理解不了。你看我们这个图呢，就是一个 SPI 的这个通信模式。这个模式呢，最早呢是由美国的这个摩托罗拉呢最先提出的，它需要3根线。下面这个呢是我把我的小笔调出来吧。下面这个呢是时钟线，因为它俩呢是同步通信，所以说呢它得有一个同步时钟。你比如说你们工厂上班，为啥能那么齐上班呢？就因为8点打铃，8点一打铃大家都来。这个通讯呢也是一样，它的通信方式是个怎么样的呢？它这个由我们的主机呢发送这种 PWM 信号，就这种信号，就这种我画的呢不是很标准啊，就这种信号由我们的主机呢发生。你看这有一个发生器是吧？它需要通信的话呢，由我们的主机呢主动通讯。它产生这么一个 PWM 脉冲之后呢，你看到这个位置了吗？它就移位呢给这个重机，这个重机呢移位呢给它。其实呢它这个移位寄存器呢装的呢是8个位的数据。你假如说我们这里面装的是1001011几个1了，还差一个1是吧？装了这么8位的这个数据。这里面呢装的是11100好，这么的话呢，假如说我们的主机发了一个这个脉冲之后呢，我们呢这个主机呢就会移位，把它的1呢放到这边。你看这个1呢放到这儿，你看它是双向的嘛，它也会移位呢，把它的1呢放到这里面。这样的话呢，把它的最高位呢就移过去了，这一位呢就没有了。我们的橡皮呢擦一擦，这一位呢就没有了。哎呀，刚才是个0是吧？这一位就没有了，这都变成7位了是吧？因为变成7位，它移过去一位嘛，那变成7位了。这7位呢，它都可前进位，因为最高的这一位移没有了嘛，它把第2位呢移到第1位。这样的话呢，最后一位呢，它是不是就空了出来？空了出来呢，它就把刚才移过的这个1呢补到这个位置，然后呢，它再发生一个脉冲，这把这0呢移过去，它这边呢再给它一个位。这样的话呢，这个又向前进一位，它又把它接受的呢给它也是一样。这样呢，经过8次呢，它的数据呢就全部发给它了，它的数据呢就全部发给它了。这样呢，就达到了主机和重机交换数据的这么一个目的。大家说是不是啊？达到了主机和重机交换数据的这个目的。你看我们这个通讯呢，为了抗干扰呢，它加了这么3个光钩。你看了吧？这个呢是它的输出，这个呢是它的输入。你看它向它输出嘛，它向它输入嘛。这个呢是主机产生的这个脉冲，大家知道吧？如果说要通信不好的话呢，你重点呢检测这一块电路就行了。这光钩呢损坏的这个概率呢还是比较高的。你看还是挺简单的吧，是吧？它发出这个信号之后呢，这是供电，这是控制引脚，你看这控制引脚。如果说是发送1的话呢，比如说发送1的话呢，让它接止是吧？这边呢就是个高电平，就是个1。发送0的话呢，让它导通是吧？就那么简单。好了，我们这个通讯电路这一块呢，也给大家介绍完了。这样的话呢，我们整个腕板和模块呢，基本上呢都给大家介绍完了。大家感觉到简不简单？是不是挺简单的嘛？也没有啥东西是吧？你看模块呢，你看这地方画错了吧？这3个键头呢都是一样的，这地方画错了。你看我们的模块呢也是比较简单的是吧？这样的话，我们这个模块、腕板还有 PFC 呢，都给大家呢介绍完了。下面呢，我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内机的一些特殊的电路。你比如说我们这个触摸屏电路啊，还有我们内机的一些
主要是一个触摸屏电路，我们以前呢没讲过，其他的呢我们都给大家讲过，好吧？好了，我们这个模块和腕板的电路图呢，就给大家分析到这里吧。大家如果说哪地方要是没看明白的话呢，你晚上上 YY 上去问去，我在那里呢给大家呢再详细的给大家讲讲，好不好？